快走啊！你带着人往前走，能多往前就多往前，相信我。前面等你。快，大家往前走！快，快走！快，快点！就剩咱俩了。地表温度87度，无任何生命迹象汇报。探测器申请返回地下城 ，over。批准申请。我就直说了吧，我不同意再弄启蒙计划。我们在地底生活了这么多年，是没有人愿意再回到沙漠里做原始人的。最近这几年，地底小范围的坍塌不断。根据老师和我的调查，原因是因为地底生物的数量正在以几何倍数增长，光是地底摩多蜥蜴目就已经增长了接近50万倍。现在加速实施计划的原因只有一个，这里要塌了。李教授那边在2个月以前已经完成了气温平衡计的实验，列车方面有安源在，我觉得也出不了什么大问题，只是不该用的人就不要再用了。列车推进粮食大作物，我们失控了。启蒙计划列车试运行出现重大事故，多人受伤，首席工程师王果重度残疾，他将承担此次事故的主要责任。从悬塔工程师贬回底层监控员，王葛对于他的计算错误却一直三缄其口。地底首席工程师魏明院士发表言论，启蒙计划为此人的计算错误导致延迟，必须追责到底，让其付出代价。对日前发生的启蒙专列测试事故展开调查，发现车头组件设计存在重大失误，据悉工程师王哥已受到革职处罚。下面是启蒙计划最新消息。这一次我们重启启蒙计划，势必完成地底居民重新回家的丰功伟业，能让孩子们看到真正的太阳，能让我们重新回到地表生活。我身为科学家，责无旁贷。启蒙计划。
元儿，为了找到之前列车实验到底在哪儿出了问题，我把所有数据甚至整个启蒙计划都推演了好几次。我发现计划有问题，里面好多数据竟然是人为造假的。我真的不是因为被逐出了计划才这么说的。我懂，不过现在提出这个事情牵扯太大，我找机会来给老师看吧。院士，给我5分钟时间就够。我这数据重新算过不下50遍，肯定没有错。您看这儿，启蒙计划好几处数据有人动了手脚，包括老师您再看一看这个辐射能的指数。我之前的列车事故也有人在捣鬼，您看一眼。你的东西我会看，我答应你。这个辐射能的指数跟其他的。老师，赶紧走。安源，你是我最好的学生，你是知道的。这人和人之间的差距啊，他是真没办法弥补的。你还记得我给你上的第一堂课的题目吗？淘汰才能生存。继续。下面是启蒙计划最新消息。启蒙计划将于凌晨6点正式启动，届时首批迁徙者也将登上第一列车重返地面家。启蒙计划是为避免地面的无憾失败壮举，重在千秋，力在万代。计划现在开始。10 9 8 7 6 5 4 3 2 1，启动排放。回报，气温平衡器排放顺利，正在和大气融合，当前遮挡层10平方公里，当前范围扩大速度每分钟3平方公里，遮挡区域气温降至摄氏55度，仍在持续下降。我们成功了，我们开始地面了。
时间，快走。好，快。泄漏浓度太高，根本散不出去，派人立刻堵住。好，你们看看这个，快看！别过去！前方的人员报告，这东西正在向中心区移动，而且数量还不止一只。通知第一批迁徙者马上上车，消息封锁，让女人开始干活。好的，好的，收到。去哪？我去发警报。地底居民有好几万人。列车总共可以坐多少人？你最清楚。站内播报。请第一批迁徙者迅速上车。站内播报，请第一批迁徙者迅速上车。请第一批迁徙者迅速上车。Thank you.
走，快点，那边。教授，都是我。教授，都是我呀，都是我，都是我。老师说了，都能上车。大家能退后，退后，别急。报告，伤六成了。还有，丽丽教授死了。六成够了，五分钟以后开车。是。站内播报。请第一批前行者迅速上车。大家都退后。站内播报，请第一批前行者迅速上车。这里是警戒区，所有人后退。不管他，过去。我不想死在这儿，这里这什么事儿来呀、啊？退后。女士们、先生们，请第一批迁徙者迅速上车。请第一批迁徙者迅速上车。不属于这里，让我上车。他已经上车了，你们不一样。车制动，关闭舱门。Thank you.
老师，边界站检测室应该能调出隧道情况和现在的地面现状。慢慢进站，看看是否安全。旁边的隧道标识前面应该是一个站，我们加快点速度，看能不能追上前面的车。老王，老王，老王啊，老王，这刚才一个女博士掉的，看着挺有用，你快好吧。大家都跟上啊。应该没事。够安全。检测室就在那儿，只给你5分钟拿回地面数据。哎，安全了吧？先上车再说。上车再说。走。上车再说。走走走。走。上车说。上车说。安源，尚不碍事吧？老师，我不太明白。知道，知道，老师知道。元儿。差点意思啊。哦，乔博士，快走。蜥蜴突破了这一层，上车，快走，上车，上车，上车。
是玄塔的人，记得多少讲多少。我记得，金平，新金舱已经覆盖了100多公里，包括地面隧道出口。还有呢？往前走，有一道没打开的阻断墙。雷达检测，前面是条死路。不是，是隧道被启用的阻断墙，因为列车是临时开的，所以。不行，车得停下来。不能停，停了大家都得死。别胡说八道，别忘了你自个儿的身份。我了解这辆列车，我了解技术参数，我原来是列车工程师，相信我能撞过去，相信我。列车马上就要撞墙了，停不停？10秒之后，能量推动时间，开启所有稳定辅助系统。教授，这。撞吧。是。所有人做好防冲击姿势。快，坐趴下，低头。低头。
劫车厢去，特别加固过，走。
隧道的汇合处就在前面，这东西比我们快。他会在前面等着我们，我们必须让车停下来。车停不下来了。既然能把尾车脱节，那我们也能。我们也能让车头脱节撞上去。脱开车头的动作需要打开15道锁，根本来不及。中控受损了，车停不下来了。之前的列车事故是由于车头组件设计出错，我们重做了加固，现在脱节车头基本不可能了。大家听我说，这是列车上最后一道光电手雷，启动它的装置之后3秒钟就会爆炸，现在怪物就在隧道前面等着我们。我现在需要一个人拿着这个手雷到驾驶舱去，当我们的列车撞上怪物的身体的时候启动这枚手雷，其他所有的人都在加固车厢里面趴下别动。如果这枚手雷的爆炸距离够近，我们大家或许还有点机会，否则我们所有人直接送进怪物嘴里。牺牲跟淘汰就是生存之道，为了我们的未来，我也别无他法。如果你愿意做这个事儿，我由衷感激你。如果没有人自愿，那对不起，我来帮他。我去。孩子就拜托大家了。安全系统每一道都要经过梅涅劳斯演算法，现在离撞车还有2分钟，你想让所有的人跟你一块儿陪葬吗？我能破解。这么点时间连计算机都破解不出来，你没有资格，你没有资格决定我们的未来，你没有资格。幼稚，牺牲一个人来保全大家的未来，就一个人的生命完全值得呀，难道你不懂了？老师，如果我们连一个母亲都保护不了，我们还要什么未来？you
宝宝乖啊，妈妈在，没事的。连计算机都破解了，我可以。你算不对的。这次我可以。你算不对的。这次我可以。这次我可以。你算不对的。这次我可以。我们要走了，去检查一下车厢动力够不够。
这是乔博士的芯片，我看了。为什么呀？啊，为什么要毁了这个世界呀？回答你，我们一家三代把幸存者从地面带到地底，把种族延伸了120年。我为什么要毁了它呢？因为地心的能源已经枯竭了。要么大家都死，要么清洗人口，只能二选一。换成是你，你怎么选？我不想让民众看到精英的无能。我让乔博士去变异了摩多西，让他们飞速增长，使地底世界坍塌，玄塔就可以名正言顺地带着小部分精英去地面，让我们重新开始。只是没想到他们增长的速度太快了。这一次我算错了。凭这个速度，我们是出不去的。我们地底人就到这儿吧。
站稳点。这个速度出不去的。别动！
唯一的。腿走了。